唯一的地球。为了给子孙后代留下最美丽的大自然，我们一直在思考，怎么才能营造更清洁的环境？化学、工程学、大气科学。是的，我们是环境工程专家，我们涉足与环境有关的所有领域，从环境设备的研究开发到设计、施工、运营和售后管理，负责所有过程。KC Cottrell 是以 KC 绿色控股为中心，构筑全球化网络，由环境工程建设、环境服务、环境产业设备制造、新再生能源等事业领域构成的集团公司，合作伙伴遍布世界各地。KC 全球化网络主导欧洲环境市场百年以上的 Lodge Cottrell， 在非洲市场开发能源环境工程，承接 EPC、ONM 总承包项目的 KC 非洲，为中国和东南亚市场提供综合环境设备的 KC Cottrell 中国，在中国国内开拓新环境设备及 R&M 市场的 KC 能源科技，在台湾环境市场提供最优化解决方案的 KC Cottrell 台湾，主导印度环境市场高速发展的 KC Cottrell 印度，越南第一家综合环境工程企业 KC Cottrell 越南，拥有粉体移送设备原创技术的环境全面解决方案企业 Nortech System。 人与自然相和谐的地球，这就是 KC Cottrell 的世界级环境专家们追求的未来。我们拥有从设计到咨询可以满足客户的各种需求，具有世界级水准的解决方案。除尘设备，满足客户要求，实现效率最大化的除尘设备，采用可保证理想的气体流动、高可靠性的多种放电极板的干式和湿式静电除尘器。结合静电除尘器和带式过滤器的优点，以 KC Cottrell 的独创技术开发的 EBF 电带复合式除尘器，提供卓越的性能和高效率，在隧道及地下空间去除细微灰尘、净化空气的除尘设备，是在有限的安装空间里处理大量粉尘、可以在高速气流中运行的最佳除尘设备。燃烧烟气处理设备，处理烟气中硫氧化物的湿法排烟脱硫设备和去除氮氧化物的排烟脱硝设备，应用于众多发电厂，以优秀的性能得到验证。半干法有害气体处理设备是去除反应塔内部的粉尘，只将清洁空气排放到大气中的系统，具有卓越的经济性。特别是与 POSCO 共同开发的 DISEC 系统，是同时去除烧结烟气内的粉尘、氮氧化物、硫氧化物、二恶英和重金属的干法烟气净化设备。灰处理设备，处理和运送发电站及各种产业设施中产生的底灰、飞灰、灰渣的灰渣处理设备，通过具有最佳经济性的系统设计，防止二次污染，提供清洁的作业环境。生物量及垃圾能源转换设备，我们把原有的大气环境保护技术和能源技术结合起来，开展中小型生物量热电联产标准设备开发等 EPC 工程总承包事业和垃圾能量转换设备事业。太阳能发电，从住宅用小型发电到兆瓦级产业用发电，从设计到委托运营管理全程负责的太阳能发电系统，为供应清洁能源和防止地球温暖化做出了巨大贡献。
产业设备，拥有领先技术和丰富经验的 KC Cottrell， 通过设计、生产和施工，提供最优化的产业设备，开展 O&M 和咨询事业，提供环境产业的全面解决方案。我们不满足于今天，通过积极的研究开发，准备开创更美好的明天。 KC Cottrell 通过对 CCS 的长期投资，在积极应对地球温暖化的同时，努力满足环境标准和改善作业环境，运营与实际设备相同规模的测试塔，开展使用后重质铀脱硫催化剂再制造，利用二氧化碳转化乙酸、独立型电源系统技术等多样化的研究开发课题。 KC Cottrell 自创立以来，为韩国的几乎所有发电厂制作环境处理设备，向英国、土耳其、南非、印度、中国、美国、南美等国家出口6000多套环境设备，成长为世界级的亲环境企业。我们将依靠长期积累的专业经验和创意，在全球环境产业中发挥中枢性的作用。连接人与自然的生命之路，连接人与产业的相生之路。 KC Cottrell 与您一起开拓未来之路。 KC Cottrell